不一定的，不一定的。但其实很多，因为除非你要做小型量产，否则不需要这样做。我们有做过啊，以前我们做过那个攀岩一块，就是用翻模的方式做。好，给同学回来。什么？今天要干嘛 ？OK， 那不是我们现在讨论话题，来回来。好。所以光一定是亮的吗？一定是看得见的吗？不是啊。那请问一下一个问题，我们之所以觉得光是亮的，为什么会觉得它亮？因为反射。那你现在看灯是亮的，请问它有反射吗？有，它反射到地板上。什么反射？因为我们只看得到那么亮。什么？你说我们觉得亮，有人说看到光，他想到亮这件事情，因为光亮。就是在我们可见光范围。可见光范围，对。所以说，为什么光会觉得是亮？同学，我的意思是，如果你们吃会影响到上课，就不能吃。好，那怎么样会影响到上课？就会说，换我了，怎么样？吃新的，我要把它站长一点。这些过程没办法听课，那就不能吃东西，懂吗？我没有反对你上课吃东西，但你上课吃东西如果影响到上课的话，不能再吃东西了。OK？ 好。OK 好。那我的标准是要看着我。如果你因为吃东西不能看着我，就不能吃东西了。那是表情，看到。好，所以呢，光为什么是亮的？再来一次。光为什么是亮的？为什么觉得光是亮的？为什么看到那些白色的？为什么看见日光灯的白色？为什么看见黑板的暗绿色？为什么看见这件衣服是白色？看见这衣服是绿色？反光。反光怎么样？照到眼睛。所以反射的光照到眼睛。可是日光灯的光是反光吗？不是，它是发光。它是直接发光。对。所以不管发光反光，照到我的眼睛，我都看得见这个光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看不见手机的光？为什么？频率太低，然后嘞？我就肉眼的吧。肉眼为什么要看到？频率低啊。频率低，为什么看不到？好，这其实要讲到一个现象，叫共振。我们前面讲波的时候没有讲共振，可是你们知道什么是共振吗？之前挂那个。对，你们有看过这个阿振，然后这边就会什么？为什么这边振，这边就变成振？因为他们频率一样。频率一样，频率不一定要一样哦。频率可以成倍数。好，简单问一下，请问谁没有荡过秋千？这样就举手，是每个人荡过秋千对不对？你荡秋千的时候，你想要荡高一点，你要怎么做？就是把那个脚往前踢。对，往前踢，或者是身体动都可以，对不对？你动的时候是要跟着你的，比如你身体往后，就是身体要往后，身体往那荡秋千往前，是身体要往前。你身体往后，身体往前，你要配合那个节奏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是。是吗？你要配合节奏什么意思？表示你的身体的频率，振动的频率跟你荡秋千的频率是相同，所以就越荡越高。简单来讲，是荡秋千荡的时候呢，如果后面有人要推你，他过来这边推一下，过来这边推一下，过来这边推一下，是不是就可以越荡越高？他推需要很大力。不需要哦，它如果就像你身体在晃，你会很大力啊，那你会越晃越高，对不对？那有个极限的、可是你要配合那个频率哦。可是如果没有配合频率，它下来之后你去推它，或者它随便你就去随便推它，或者你在上面随便乱摇，你觉得你的振动会越来越高吗？会抵消。所以我们的频率只要成倍数，比如我可以荡两次推一次，荡两次推一次，我可以增加我的振动幅度，可不可以？可不可以？可以，也可以嘛，所以这叫做共振。所以共振就是你要让它两个频率是相同的时候，它就可以成为共振了。所以我们有时候弹琴，咚弹的时候，你要听到弹旁边东西在震动。它的弦也会动。弦有，其他弦有些弦会跟着震动哦。但是不是每个弦震动的速度，因为但是这个弦有时候很难看出什么，因为它绑在同一个吉他上。所以这边震动，不见得是因为这个震动进行到旁边共振，是因为整个吉他都在震动，所以这震动会在这边传回来。可是我两个吉他摆在不同地方，你这边兜一弹的话，另外一个兜也会跟着震动，为什么？共振，为什么它会跟着共振？频率。然后这边空气，它先震动到空气再震动到这个吉他的弦，那这个弦呢，频率是一样的，它就一直持续，因为震动是一段时间嘛，所以它持续给它推动这个弦。这弦就开始震动了。所以自己弹奏那边的每个弦。
频率的倍数，就是说，比如我这边的振动频率是100次，就是每秒100次，振动频率如果是每秒100次或是每秒50次的，它就变成振动。但是一开始那边不是没有振动？对，但是它空气会振动啊，空气分子会推动这个旋啊。有听懂吗？没有听懂。只好我们叫推出，我们跟自己啊，我不是，摸摸大牌。可是这个东西已经被改过了嘛？我这被改过是，哎，见过要不好意思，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这个已经不见了，哦，在，不是这个高音被改过，不知道谁改的，怎么会这样子把我改掉的呢？他学到这里的时候，阿普比高一届对不对？高一届。大一阿普也，阿普二年级都学到这里的时候，他对振动共振部分他不太了解，所以他问了这个问题。好，把这一条绳子的长度尽可能相同嘛，所以它就是一种频率相同、振动的相同。简单来讲，那个绳子会决定它振动的频率哈。绳子会决定，对，我们讲介质的关系嘛，哈，所以它影响振动的频率。好，我这个绳子如果振动的时候，大家可以接受，这个绳子会转动这上面这个旋转吗？会转动上面这一条。它的振动也会影响这上面的振动，这振动呢就会影响到它波长，它频率如果相同的话，就跟着会振动了。我们看一下，来，我们再去把它振动，然后就移动这个，有没有看到它跟着动了哈？有没有？它就跟着动了，这个共振就形成了。那我没有去动它，为什么它跟着动？这台动，因为它一直都在动嘛，因为刚刚没有把它停好。但是它的振动没有很快啊，它震动没有反应的，所有的震动都会影响，因为它本来就绑在一起，它就跟着影响。可是你有看它共振会越来越大，你可以看它越来越大，表示它有共振现象。好，你把它停止啊。我们再动这个，再动这个。那我左右转。刚刚就是有点侧方向的歪掉，那没有关系。啊，有没有感觉它是越来越大这个趋势？有没有感觉？好，好，这就是共振的现象。啊，这个没有在动啊，新哥没有在动，它有在动，但是不是跟着频率在振动？啊，它不是跟着频率在振动，有没有？有没有感觉？要尽量是一样，看到它的这些都自然频率会相同，每一根弦一拉出来之后，它的自然频率会相同。这时候旁边只要有一个振动呢，跟这个自然频率成倍数关系，比如它是它的1000倍，不是说它是它2倍、3倍、4倍，所以它就会影响到它这个振动。所以假设我办法确定这个频率之后，我去把它调整，它的频率是它的1倍的时候呢，实际上它会跟着振动。哦，但是那不用计较 ，OK？ 这样有概念吗？有概念。谢谢你。好，退回去。好，所以我们在讲振动，那你要看啊，我们眼睛里面很多的细胞，我们的细胞会根据某些光会产生共振，这是光的能量，光也有频率啊，光也是很波，它的能量有波，有波的频率，这个频率进来的时候，它打到这个细胞。我的细胞就会决定要不要跟它共振。如果这个光的频率不对，跟它没办法共振的话，需要看到这个光吗？我看得到这个光吗？我就看不到这个光吗？我就看不到。就跟我手机的频率一样，我手机的频率就跟别的手机频率不一样，不用拿去别的国家。我们要接到它频率讯号，我就是收不到讯号。啊，因为没办法共振。啊，我的收音机调，为什么收音机可以调频率？调，我调一百零一，就是。
依然是九哎八九点九，九什么？七点一。九七点一是什么？那个金广吗？金广九七点一，或者是102.6是什么？102.1音乐网，中广流行网，啊、哦，96.3中广音乐网，然后89.9飞碟电台，98.8所以啊，98.8 news 啊，听吗？你这些东西为什么要调那个频率？收的讯号。对，因为它发出的就是频率，所以你调这频率的时候，你可以共振，你在你的系统里面就可以加强这个讯号，你就听得见这讯号。那我现在在有光。好，那光也是一样啊，所以现在光照到眼睛，我的眼睛的细胞，我只能跟这个范围的气，这范围的光产生共振，所以我看得见这个光。好。所以你没有听过说狗听看得见不同的光，看得见红外线，看得见什么东西，看听过没有？嗯。好，像我们的身体哦。假如把灯关掉了，我们都看不见我们每个人，因为我们看不到可见光了。可是你身体有热度，对不对？身体有热度，自然会辐射一种叫做红外线的光。红外线的光，所以这时候我拿那个夜视镜一照，哎，我就看见距离在那边。为什么？因为身体有红外线啊。那这个红外线的眼镜呢，它可以分辨红外线，它可以看到红外线。简单讲，它可以看到红外线。啊，它把看到红外线再转换成我们看得见可见光。所以这个机器这个眼镜啊，它做这个事情，它先把看得见的它看得见的红外线再转换成我们人看得见的可见光，就变成我看得见红外线，是不是这样？嗯。好，所以这就是热像一样，热像就是这样，我把红外线转换成我们人看得见的可见光。紫外线。紫外线当然也可以啊，我们可以有不同，但紫外线很少这样做，因为紫外线的能量比较强呀。好。OK， 所以这是光为什么会亮？见到会亮吗？要我们看得到的才会亮，如果看不到就没有感觉到它亮了。那重点是它能够跟我们细胞做共振，就跟你听得见声音一样。那声音在空气中震动的时候，它跟你耳朵里面的细胞成共振，你才听得见。如果没办法共振，你听不见了。OK， 好，可以照到很多地方，什么意思？谁讲的？安果。什么意思？啊，请问一下啊、哦，现在外面打到我脸上的光有没有打到眼睛？会。所以看到我眼睛对不对？要不看到我的脸对不对？所以这样子你有看到我吗？你看不到我的眼睛对不对？这样子你看到我脸吗？看不到我的脸，为什么看不到？因为被脸大手挡住。所以我脸上光打到脸上反射出去的光被我的手挡住，你就看不见我的脸，对不对？就刚刚有人讲说光的质地性是怎样？就看到这件事情。对，我听到你讲这句话，我感觉到是你是说的是光可以照到很多地方，只有让我们看得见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嗯，那你的意思是什么？我就照到很多地方，光因为反射可以到处看。光是反射的，到处看得见。OK。对，光可以照到很多地方，因为光是四面八方辐射，一般来讲是这样。但是光也容易被挡住，对不对？光容易，我这样挡就挡住你，我的脸打到我的脸上的光打到你眼睛，我就把它挡住了嘛，是不是？它也容易被挡住，所以光有一种特性叫做直径性，就是光是朝着直线前进的，然后直线前进。所以有人说要连接这两点最短的距离怎么办？直线，那直线怎么知道直线在哪里？我随便这样画一条直线吗？最简单怎么办？就是怎么知道那条直线在哪里？打过去。不是啊，我这样把它转过来。我在眼睛看过去，这两个点被我连通了，这连通这条线就直线，同不同意？同意。因为光是直线在前进的，光是直线在前进的。我如果这两个点，我这样随便画一条线，就我这样子，这个点跟这个点，我随便画一条线，这条线直线吗？不是，歪歪的嘛。歪的。哦，我们很难做出一个真正的直线哦。所以你怎么做这个直线？最简单，拿一个镭射光放在这个头上，往另外一边要打到另外一边的头。那你看这个镭射光经过的地方就是直线，而且是真正的直线，对吧？因为它是光的直线性哈。那光很简单，光要看得见，这光就不能被挡住，要被挡住看不见了。啊，所以我在那个大众脸上蒙个罩子，他都看不见我。
因为光进不去他眼睛，对吧？哎，该舒服了吧？怎么讲呢？怎么讲呢？我看一下，好。对，可以被挡住，也是这个道理。可以照到多地方，看得见，可以被挡住，这是同样的道理啊。光可以走很远，光可以无影佛界可以走很远。所以我们在满天星斗，我们抬头晚上看看星星的时候，很多光是那个光是五亿年前都发出来的光，今天才到地球来，对吧？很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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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光。比古代还古代，五亿年前那是多久以前的事情？哦，很久很久以前的事情。我目前知道离地球离太阳系最近的恒星，离太阳系是多久多远？四光年。水星。不是水星。不是行星。水星是行星。四光年外有一个恒星，有另外一个恒星，应该是天狼星里面的某个天狼星，天狼星系。天狼星。什么什么什么？恒星就是太阳。对，恒星的太阳，有另外的太阳，距离我们最近的是四光年，四光年多远？光跑四年。光跑四年那是多远？就是四年前的光啊。对对对，我们来乘一下，光一秒钟跑三乘以十的八次方，这是一秒钟，对不对？乘以六十秒是一分钟，乘以六十是一小时，乘以二十四是一天，再乘以三百六十五是一年，再乘以四，就是这么远。啊，三百六十五，啊，加一哈，因为每四年加一天嘛，啊，所以就是这样光等于这个距离，等于啊距离，所以这是另外一个星球距离我们的距离就是远，这是什么？因为公尺，哎，对啊，对，有兴趣可以算算看哈。那你说光是每三秒跑？每一秒跑地球的七圈半，十的，所以你可以把这边变成地球的七圈半。哦，对啊，所以你看这边那么短哦。啊，短，这算短吗？看起来少。这边多少？不是那边啊，那边。哦，七圈半很多嘞，七圈半就是十三十万公里，三十万公里啊，三十万公里。还好嘞，那光要跑一年。一秒钟跑三十万公里。是吗？乘以六十，乘以六十。乘以二十四，乘以正数。再乘十。对。好，有点距离。忘不掉习惯。修仪的电话啊！不是修仪的电话，修仪的电话。谢谢你啊。好了。你讲不讲？哇！谁说快了？地球快，对不对？光很快。他说的。谁说？他说的。自己说的。光多快？啊？光多快？每一秒对吗？对对嘛，光这么快啊！每一秒这么多公尺，三十万公里。比起我们啊。啊，比起我们来讲很快。所以有人说，打雷的时候为什么先看到光，再听到声音？因为眼睛在耳朵前面嘛。正常的。不是，正常的。啊，因为光比声音快嘛，这正常的。等你看到啪。不看到的时候会有声音的、啊。对对对。是因为对。隔一段时间。因为后来看到很近的话，就会听到还看到。对，看到那个闪电。然后要隔很久才嘣。为什么会看不到那个？看得到，但是听不见呢、啊。不是，那个是这样子的。因为闪。有啦，有时候会有，有时候有。有啦。有时候会有，但是那声音因为它不见得是滋滋的感觉。它肯定就直接表，你知道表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有表一声吗？表，为什么会有闪电？为什么闪电会表一声很大声？为什么打到地板就有声音？因为跑太快了。不是哦，因为它坏掉了。不是，这是主要原因哦。因为这个闪电是高温极高温，极高温的时候，它把中间的水分全部蒸发，瞬间变成膨胀。哇塞！膨胀变什么？膨胀的速度超过声音的速度，它就可能爆炸。听懂吗？对，它瞬间是爆炸啊！闪电是什么？闪电是电，闪电是电流，闪电是电流。电流通过空气的时候，它先把空气给离子化，离子化之后，它瞬间就发出光亮。为什么会有闪电？为什么闪电？因为电要流过去啊！电要流过去，电想流过去、啊。
你想做简单的闪电呢，就拿那个电池九伏特电池接两条线出来，这样碰一下碰一下，就看到火花，那就闪电。一样的道理哦，一样道理哦。你看到火花就闪电，或者是呢，你拿那个电蚊拍去电蚊子，啪嚓，看到啪，那就闪电。为什么？因为电要流过去啊，电要流过去，电要流过去这个蚊子的时候，不是被阻碍，它流过去的瞬间，它把它身体的一些部分做解离，解离之后它产生像日光灯的光也是解离，它把空气先解离，解离知道意思吗？解离知道意思吗？我在问一下，解离什么意思？知道的说一下。是溶解吗？不是溶解哦，解离是离子啊，解离啊，解离变成离子，解离就是把分子变成离子，就是叫解离。怎么让分子变成离子？它说会溶解，也要有离子。就解离就好了。对，放在水里面会解离，是因为水的关系把它拉开，所以它带变成粒子，所以它解离。可在空气中可不可以解离？在空气中，空气这日光灯里面的空气可不可以解离？为什么它可以解离？它没有水啊，为什么可以解离？啊？因为它里面产生高压电，高压电的情况呢，它硬把这个空气分子啊。把他们电给拉开，硬把他的电子给拉开，拉开那一瞬间它就解离了，就解离了。好，啊解离的东西呢，因为这电子被拉开，电子有时候还在跳回去，跳回去它就放不光了。对，我们电要，我们这些光要放出来，是因为电子的跳动，电子的跳动的关系，它就放不光了，它就把能量放出来变成光。现在一直跑出去又跳进来，对，它一直震动了，所以。我们给电的原因是要让电子离开，电子离开之后它就叫解离嘛。电子离开之后呢，因为它本身解离又很大的吸引力啊，是带正电是带负电啊，正负电会在相吸再吸回来，再吸回来之后它就放出光，能量就变成光跑出来。所以能量放出光跑出来的时候呢，你还在给电啊，就继续在解离，再放光，再解离，再放光，再解离，所以它就持续的有光。很辛苦哦，很辛苦啊。所以会耗能量。在耗能量，昏迷的。啊、快是什么意思？啊？就很快。它就跑很快、啊。所以光一直都跑很快吗 ？Fast。光一直都跑很快吗？哎，大东，我记得有一个东西还是会。慢光。啊。会。什么意思？光，对啊，光一直都跑很快啊。光一直跑，光一直跑很快，光的速度就这么高，那。光在介质里面其实被减速了，就在玻璃里面，在水里面，光是被减速的。所以光在真空的时候速度是这么高，光在空气中大概减0.001%吧，就速度会减掉一点。啊，所以光在水里面就减的比较多，光在玻璃里面又减多一点，然后它又减速，它被减速。所以光不是每个地方都是一样的速度，它不同介质会有不同的速度哦。那刚才讲的东西是没有错，有人做实验，有人拿因为这做这实验，他得到诺贝尔奖。光到什么？我可以把光减到多慢？他就做出一个东西，做出一个介质，那光进去之后就慢慢走。哇塞！慢慢光就慢慢走，啊，那就可以去分析光到底什么东西。啊，他做出这实验拿诺贝尔奖。我没看过，我怎么跟他讲？那个，他不是说有影片吗？没有，他没有公告，他只有公告，就是因为其实老实说，他变得很慢的时候你看不见的，啊，他你看不见，震动太慢了，妈，他变慢的时候，他的频率不会改变，啊，频率不会改变，但是他变得能量很低，他能量变得很低，波长变得很短。那所以说，它应该不是人眼能看得见的，不是看得见的。我们看得见的都是要有除了频率高之外，还有适当能量。为什么到晚上都看不见？旁边还是有些我们眼睛可以接受的能量啊，频率是相同，可以共振啊。可是为什么看不见？因为能量不够。有，我听到声音。啊？我在讲话，我的声音如果很小声，就听不见了。对，对，这是跟能量有关嘛。所以我耳朵明明听得见我声音，我讲出来的频率，可是我如果讲太小声，你还听不见，因为能量小。你把那个光要降低到速度非常非常慢，有一个现象是你要把能量降低，是让它低温，非常非常非常低的温度，啊、哦，然后把温把它降低。
光是让你快没有错，但是在特殊条件之下，你可以把它变得很慢。它一个地方可以让光速变慢，什么地方？宇宙。宇宙的哪里？银河。银河的哪里？银河的黑洞。黑洞，对，就是黑洞。光是让我们讲的光是直线的，对不对？但是光会转弯的。光会怎么转弯？黑洞是一个磁力大很大很大的。它不是磁力。磁力。什么叫磁力？磁量。啊，磁量很大。磁量很大的东西，所以说它有吸引力。光理论上没有不受引力影响嘛？光不受引力影响，意思说，我如果把一个镭射枪往天空打，你不会看到镭射抖掉到天上，会不会？不会嘛？因为如果在天空丢个石头，你让这石头就嘘，抖会掉下来嘛？我如果拿枪往天空打，噗，对空鸣枪，那子弹也会嘘，抖会掉下来嘛？对。可以拿个镭射，镭射会掉下来？不一定，为什么会掉下来？雷射不掉，为什么雷射不受重力影响？因为手滑，雷射比较雷射为什么不会受重力影响？因为光线，因为它光速它速度太快，它不受这个小重力影响，它不受这个小重力影响。但是呢，如果你的质量非常大，重力非常大，光就会受影响。所以以前我们看过的事情哦，这叫做重力透镜。黑洞哪里靠近？黑洞哪里是什么？什么？黑洞啊！你去看看啊！黑洞，去你也去不了啊！黑洞就是一个引力非常强的地方哈、哦。重透镜。啊，黑。那就死掉了。重力透镜。我们这边有个星球，这后面还有星球，我们地球在这里。哪不行？理论上呢，我们看不见这个星球，因为这个光被挡住了嘛。可是光也会往这边挡，对不对？可是经过这个星球之后，光竟然转弯了，我们就看到它了。然后我们就会觉得说，这边有个星球在这里，这个星球发射的光被我看到了，对吧？有没有觉得，因为我们脑袋里面觉得光是直线的、啊，譬如你现在看到一个玻璃，看到一个镜子，譬如我现在看到镜子里面有灯光，有日光灯。我如果不知道这边有日光灯的话，我会觉得那个树上那边好像有个日光灯一样，因为我们会觉得光是直线射来的，会觉得那边有个日光灯。那是因为你很清楚是这是反射，但你不清楚反射的时候，如果你去一个很远的地方有个镜子，然后在反射一个地方的时候，你会觉得那边好像这个镜子后面有个世界一样。有一种镜子好像是对面站在你那边看不到。对，可是我们现在讲不是这个意思。那是你为什么会？但是。半透镜，好，那然后呢？你手这样挤的，它就这样子什么？再讲一遍。半透镜。啊，对对对，没有错。好，我们先不讲这个。好，这个光呢，从这边过来的光也会这样过来。啊，是这样。所以我觉得这边也有个星球。然后科学家研究，怎么这个星球跟这个星球一模一样？那不是这里会有很多角很多角吗？但是很多角不一定打到地球。你只是看到打到地球的光啊。啊，比如说，假设再过去一点的呢，就过去啊。那如果就过去啊。椭圆，那会不会椭圆还是？椭圆，它其实不是椭圆的，它是光直线打，打到这边之后它开始转弯，然后到这边再直线进来。啊，就我们觉得这个直线的后面这边一定有个这个星球在这里，我们觉得这个直线的后面星球在这里。那如果看到第二条？看第二条什么意思？那第二条什么？我不清楚你的时候，第二条什么意思？因为这个星球发出的光，只有这一条线才会被反射嘛。如果再靠近一点，它可能就这样子进去啊。就进，它也打到地球来。那如果算远一点的呢？它就往后面打，打到地球，根本看不到别的光。所以科学家发现说，我们是不是在星球的后面有一样，对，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星球？对，他就在研究，后来发现原来。光会转弯，光会因为质量太大转弯。好了，那假设这不是一个质量大的星球，是一个质量超级大的星球，会怎么样？全部吸进去。会发生什么事情？全部吸进去。我们的旁边很多恒星发出来的光，它四面八方射出来的光都会被吸进去。这边可能会过来啊，这边可能会这样子转弯，但是还是走啊。这光会吸进去。
那这个台过去哈，再光吸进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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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这个台出来。所以基本上黑洞能不能黑洞？很亮。亮吗？为什么它不会亮？它很不亮，因为基本上没有光出来。黑洞是什么？是质量很大的东西，质量超大。质量，它不是会吸吗？很吸。它只有吸，不会反射嘛。对，吸进去就没有。吸进去不出来啊。对，那进去哪里？就进去它的地球啊，进去分裂，进去它的星球里面啊。所以它能量很高哎。热射，光不是热射吧？不是说。你照光的时候被热射打到了。不是。哈哈哈。旁边有什么？嗯，那就是。知道啊，因为现在目前看到，因为事实上如果重要到这么大的话，在所有东西都会崩溃，它不会真的有东西存在，或东西都会崩溃，或崩溃成一个中子星或者是那个原子核的方式存在。没有人知道里面有什么黑洞。应该都是原子核吧？应该都是中子啊，我觉得都是中子啊，全部都是中子啊，啊，那所以它就全部都崩溃，所以就崩不进去。没有啦，我们以前人类发射出去的太空船最远最远的，大概在去年还前年才刚离开太阳系。人类有史以来发射出去的太空船，可能是40年前发射出去，30几年前发射出去的太空船，经过了30年，好不容易才离开太阳系。30年。30年左右，对啊，我们人类可以发射太空船没有很久的历史啊，啊，好不容易做出太空船可以发射出去。应该距离至少是好几百光年，甚至好几千光年吧。啊，所以基本上我们应该用光速飞行，你要飞1000年才飞得到。光速还要1000年。哎，对对对。所以现在最近有个计划，你有听说吗？那个，那去科学家很有名的科学家叫什么？霍金。霍金听过吗？哦，他们要做那个。做什么？就是好像在2020年之前。可以到我刚刚讲最近的恒星，对啊，看看我们人类，看看不是，看我们生物了，要到最近的，他预计要花20年的时间，20年啊，不是说4光年，4光年啊，20年时间过去，说是用1/5的光速飞行，啊，1/5的光速有多快呢？光速飞行，1/5的光速，现在他们估计人类可以达到最快是1/5的光速，就很快，1/5的光速有多快？对，什么推动？很厉害，他们的太空船是纳米级的太空船，纳米有多大？推动，纳米有多大？负9知道吗？啊？纳米级的东西，啊，我们刚刚讲公尺，比公尺小什么？millimeter， 一个 m， 这是1/1000公分，再比它小呢，叫做 mu m， 是10^-9公尺，毫米、微米，这是微米，哎，毫米、微米，对。那再来呢？纳米，就纳米，纳米是10^-9公尺，这个等级的东西做出来的太空船很小，但它具有侦测能力，可以侦测，它具有侦测能力跟发出讯号的能力，它侦测那边有没有生物，在讯号中吗？啊？可这么小的太空船怎么飞？怎么飞？用人啊！太空船为什么要人？太空船为什么要人？所以纳米是人操控。它是人操控，但不见得有人在里面啊。这这么小啊，在里面是呢。它讲纳米级，实际上没有真的那么小。它讲纳米级只是形容它很小。车子大是什么？这个太空船呢，它摊开成一个伞，会有个反摊开。就它打到太空中之后，它就摊开一个伞，一个反呐、啊。这反呢，调整到角度之后，从地球上发射镭射。镭射打到这个反，帮它加速。啊，它是靠光来加速哦。我们从地球打镭射光上去，打到这个反，让这个反被加速。你说为什么？目前看起来不知道啊，不知道。那就把加速到1/5光速。你说那怎么加速的？好，光啊，我们现在讲到光，光其实有两种特性，一种波动，我们讲过了没有？另外一种波动，另外一种特性是什么？光有波动的现象，另外一种特性叫做粒子现象。光之所以从太阳到地球，中间没有介质啊，它怎么过来？我们讲波一定要介质嘛，不是吗？我声波要到你耳朵，要经过空气的介质传递。那光从宇宙从太空太阳到地球，中间没有空气啊，没有任何介质啊，
它怎么过来？以前的科学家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他说：“我假设，我认为宇宙中一定有个东西让光可以传递，那东西叫做以太。”以太。以太。哎。以太。以太。以太。所以叫以太。然后想象说宇宙中有个东西叫以太。某个。某个戒指嘛，就想象某个戒指啊。就后来，科学家就说：“哎，真的吗？大家接受这个说法，因为我也看不到，我也没办法去太空，怎么办？以太。”后来真的能够去太空了之后，他们就开始探测到底有以太的东西，他们做各种实验，后来发现没有，所以以太是假的，没有以太。那没有以太，大家都在想，那光是一种波，那它怎么从太阳到地球？如果是波的话，波应该什么？波的传递到介质啊，既然没有介质，光怎么过来？好，就有人说光，那光会不会是粒子？什么是粒子呢？简单，粒子就是这个东西。注意哦，眉笔。好，像刚刚粉笔飞过来需要介质。薄片。粉笔飞过去需要介质。我一个棒球丢过去需要介质。不用。不用啊，这是一个粒子的意思，就是一个可以飞过去的意思，它不需要介质。所以那光会不会是粒子？好了，粒子就有特性了。粒子有什么特性？粒子有什么特性？不需要介质。不需要介质，而且粒子有特性哦，它打到东西，这东西会被撞到的感觉啊。这样做个实验。哈哈哈哈哈。他做实验。没错。所以也把我应用脏了，好不好？没有。你的大号。你的大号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我认了。好，那这个上面呢？这边涂黑色，这边涂黑色，这边涂黑色，涂一个白色。好啦，睡觉呢。我涂白色。这边涂白色，这边是白色。啊，我有蓝色的地方黑色嘛，所以光打到它的时候，它碰到白色怎么样？光碰到白色表示什么？表示反弹嘛，全部都被反弹了，对不对？打到黑色表示什么？全部被吸收嘛。它打到这边会反弹回去，打到这边就被吸收了。哪边的力量会比较大？这里还没学到，但是感觉一下，哪边力量比较大？反弹力量，接受力量比较大，因为它还在把力推出去，所以它反弹的接受力量比较大，它承受力量比较大，所以这就开始旋转，这叫做光反。这实验叫光环，它就在一个小的，那但因为这个力量实在太小，所以它做的要非常没有阻力，阻力很小，摩擦力要非常非常小，所以它怎么办？它放一个真空罩子里面。所以下次你去逛那个科学玩具店的时候，像那个台北成品都有一个叫做赛先生，你去赛先生给他的光环，它一个小小的，就里面就是黑色跟白色的光环，它光照越小，它转越快。光没照到那东西不会动。好，那它是什么？光打到这边的时候，它可以承受一个很大力。光打到这边的时候呢，它因为它全部被吸收，这个力量相对小，这边的力量它力量一半，所以它就开始旋转，好，所以你看到它，你可以试着把光遮起来看看，它结果怎么样？把光打开，看结果，你看它在旋转，它就是证明什么？因为这是真空的罩子啊，真空罩子就是没有介质嘛。就这个罩子里面是被抽真空的，里面没有空气。怎么样才可以把它全部吸掉？是让它全部吸掉很困难，尽可能吸掉。有个方式就是这样的，你拿个针筒，对不对？针筒先把它压到底，没有空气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针筒啊，针筒看过没有？啊，真的是针筒，先压底，没有空气的，把这边塞住，一拉开，拉得开的那一瞬间，中间里面就真空。对，里面的几乎是真空，慢慢空气会渗进去，光开始渗进去，但是拉开那一瞬间里面就真空了，大家同意吗？好，你做这个真空之后，把它放在里面去，你就可以看到光照到它就开始旋转。所以，重力跟真空是两件事情。嗯，对。真空是空气的关系。真空，重力，对。那真空能不能空气？对，真空是地方能不能空气？没有空气。没有，对，以前。我有这种错觉，我们人在真空中是飘起来，
是在吴中林中心吗？啊，是吴中林会飘起来，是真空的，真空没飘。对了，吴中立跟真空是两件事，对不对？什么是真空？两件事。真空就是没有空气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后来证明了宇宙都没有太，而且宇宙实在是假空空的，所以我们叫宇宙叫做太空，对不对？中文翻译叫太空。那如果遇到当初那个空气的话，对，那个真空放下去那空气的话会怎么样？就可以跑跑太空。再讲一遍。真空放下里面所有空气看得到。看不到，空气就瞬间，这空气就瞬间散不开来，就散不到四面八方。那现在，那如果是在这台湾空气，什么？人都讲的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例如说，就是那个健康状态的话，然后一个管子把空气传过去，这样子有什么做到的吗？这当然可以啊。它会被拉开吗？它会被拉开。它会被拉到整个那个。空气会不会散播到整个空间吗？可是它假如只有一个空气分子，一个空气分子啊，啊，因为空气分子运动很快，你可以想象空气分子会瞬间到处都是啊，它就跑来跑去啊，很快的充满空间啊。所以一个会变成拉？不是变成很多个哦。好，我现在这个区域，我拿个气球吹，吹开之后这么大的空间被我填满，对不对？虽然里面气体分子是这么多吗？不是吗？啊，其实不是啊。如果你把那气体再变成固体的时候，它实际上就会变成很多。啊？为什么它从固体变成气体可以变那么多？干冰嘛，很简单的一个干冰，一小块干冰放着，拿一个拔掉保特瓶，保特瓶它慢慢充满整个保特瓶的，它那个整个气化了，对不对？也是这么大的空间，实际上是从这么小的空间变出来的。它什么意思？也就是这么大的空间里面，实际上具有的物质量非常少。大部分地方还是空的，只是因为这物质运动很快，运动很快，它瞬间充满了这空间。真空会有压力吗？真空就没压力，真空就没有压力。没有任何压力。再简单再想，你们学过原子没有？原子学过没有？没有。我们是不是讨论过原子？我们要回去讲一下。原子。里面有。原子。原子核，原子核里面什么？里面有中子跟质子，中子跟质子。哎，我现在讲的算复习了，如果没有忘记，你就常举手。中子。好，那我说你的原子的大小。电子。是靠什么？电子的。电子。所以这个空间全部都是电子吗？原子的话，那个电子在跑来跑去。电子跑来跑去，把那空间撑出来。对。啊，就算只有一个氢原子，氢原子有几个电子？一个电子。可是氢只有，所以氢的空间很小吗？有没有？氢体空间很大啊，它还是可以把这空间撑起来啊。很猛啊！它是可以把这空间撑出来。所以这个空间，我们所在的空间是被原子里面的电子撑出来的。那么，空气是被这空气感觉到有东西，这样的感觉是因为空气不断撞击在身上，你感觉东西。可是撞击是。这个撞击绝对不是这样贴上去哦，这撞击是这样，是这样的贴上去的感觉，懂意思吗？懂意思吗？空气气体分子不断撞在身上的意思，不是这样贴上去的，不一样。好，所以呢，光是粒子哈，粒子它打过来的。好了，我们都讲了，光是一种热，是一种能量。我们这条绳子，我从这边晃一下，这个波传过去，像我传了什么东西过去？波，传了一个能量，波是传递能量的。我这边在甩这个戒指传过去，戒指传过去，戒指没有传过去哦，是能量传过去。所以简单来讲，波在传递能量。我如果把一个能量用石头这样丢过去，用个力量丢过去，赶快甩了。回去。我是不是也是传递一个能量？我丢个棒球过去，是不是也传递一个能量？所以我们的波跟粒子上都在传递能量啊，但是波的现象呢？它是不用透过介质，它可以直接把能量传过去的。它的光打过来，比如我们天天冷了，我们去烤火，那可以得到能量。为什么烤火可以得到能量？
热能怎么传过来的？波。它靠什么波？热波。什么叫热波？温波。什么叫温波？温波。温波什么鬼？温度震动。温度震动，温度怎么震动？不会震动。温度计。它靠温度计传递。所以你没有带温度计，你就感受不到热。所以要登山大家带，大家都要带温度计，是不是才可以感受到热的？它靠什么？火焰震动，它会有一部分靠空气暖和，但空气很慢，空气的传递很慢，空气对温度的传递很慢。好，空气那个传递过这样传过来，那叫做传导热，传导。我比如这边烤火，我慢慢传过来，靠这个物质的传递热量的话，这叫做热传导。热传导是慢的，热传导是慢的。那什么，它能量会怎么传过来？它很少的东西。是像我们刚刚讲的，就像灯光，灯光为什么感到光？它是光波，它是电磁波。火在燃烧的时候也是有电磁波，它是靠电磁波传过来的，它是靠光波传过来的。你说什么？啊？什么？说什么？要下课了。没有回答问题，要下课了。延长两分钟。一分钟而已，还要折。听我讲完，所以我们这个热是怎么传到你身上？它电磁波，你要靠光波，啊，所有的热，它在传递的时候呢，会有三个管道，一个是传导，一个是对流，最后一个最强的就是叫电磁波。就太阳光打到地球，它除了把光打过来，它打了什么？太阳能量，它打了能量过来，啊，它把能量打过来，所以这能量是这样传过来的哦，电磁波。我把这个讲完啊，这个讲完，充实正面舒服能量，希望。好了，我在讲生的时候讲到演化，记不记得？实际上你可以讲啊，人有时候看阳光很舒服，你可以说这种，这是一种，这是一种刻板印象，这是一种不是刻板印象。刻板印象在说。这是遗传的遗迹，这是遗传的遗迹。生命的第一个是地球上的第一个生命是接受什么能量？太阳能啊，那就是那第一个不是的，第一个应该是它只是从旁边组合一些化学东西，可是这东西太慢了，所以它演化成变成接触太阳能，所以蓝绿菌是接触太阳能，它可以吃东西，它可以蓝绿菌，它可以接触太阳能，它可以吃东西哈，但是它主要靠快转变成接触太阳能，所以在那个时候，大部分生物都演化成接触太阳能，演化成这些植物。可是再慢慢从植物再演化成动物，对不对？动物是直接吃植物嘛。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人也是要靠太阳的哦。人没有阳光会有问题哦。为什么？会死掉。会为什么死掉？因为它没有失去希望哦。它没有正面舒服活力希望。你们听过一件事情？我们的钙质要吸收，需要怎么样？钙质要吸收需要怎么样？维生素。什么？D， 维生素 D 怎么产生？太阳，晒太阳。所以他们那个住在北欧国家的人哈，因为他们有很大半时间都照不到太阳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知道照不到太阳的时候，他们补充维生素 D 哦，他们吃维他命 D， 吃维他命 D 之后呢，他才可以吸收钙质啊，比较容易吸收钙质。好，这是太阳。好，下个。每个加钱。那个，把每个加钱。那个大钟。全部给我。